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今天和你分享的这篇文章是，有一种幸福叫学会沉默。如果你喜欢这篇文章，不妨在文末点个赞。重温张国荣主演的电影《东邪西毒》，又一次被这句台词深深打动。以前我认为那句话很重要，因为我觉得有些话说出来就是一生一世。但是现在想一想，说不说也没有什么分别，因为有些事是会变的。没错，人会变，感情会变，这个世界也会变。年复一年，我们都在不断失去，不断和所爱之人走散，又不断和更多人相遇，不断走向更大的天地。小时候摔了一跤，只需要坐在地上嚎啕大哭，爸爸妈妈就会赶紧扶起来揉揉。可现在摔了一跤，再痛也要忍着泪，哪怕有人过来关心，嘴上还是会说着没事没事，然后躲进没人的角落偷偷看伤口。也越来越不敢发朋友圈了，好几次在深夜里辗转难眠，把孤单疲惫感慨一个字一个字码出来，小心翼翼发出去，没过一会儿又一口气删除。想到许久不见的旧友，想问一声好，想找个机会像多年以前那样互诉衷肠，却也欲言又止。不过冷静下来想想，其实也没什么不好的，因为有些话说出去只会给自己和别人徒增烦扰，还不如深藏在心里。有一条定律是，越长大越会发现，心中想说的话和周围想听的人成反比。成长无非就意味着经历多了，视野宽了，人也复杂了。可心里的事虽然越积越多，愿意听自己说说的人却越来越少。通讯录里安安静静地躺着几十个号码，真正想拨的电话数不出几个。微信上条条框框列着上百个联系人，不为工作闪烁的对话框寥寥无几。现实告诉我们，不是每个人都能遇上电视里我有故事你有酒那般的幸运。更无可奈何的是，找一个愿意听你倾诉的人难，找一个懂你的人难上加难。很多时候好不容易遇上了这么一个人，在你身边默默地听着，苦也好乐也好，他不嘲笑你，也不讥讽你，只是有一点不对劲，他就是不那么懂你，而你也并不想将就。你说你喜欢旅行，他只是夸你兴趣好。你说你讨厌社交，他只是让你多尝试。你说你受了委屈，他也只是告诉你别在意。可是你盼望的那个人，不是只会递给你纸巾擦眼泪，然后告诉你要坚强，而是能陪着你一起流泪，然后和你肩并肩地熬过去。如果对面坐着的人只是劝告你应该笑不应该哭，却不能理解你因何而笑为何而哭，
可能再多的话终究也说不出口吧。听说遇到一个自己喜欢也喜欢自己的人是很小概率的事件，那么遇到一个自己长久喜欢也能长久喜欢自己的人，恐怕是和彩票中大奖一样的可能性吧。就像那些虚幻的童话，当王子和公主走到一起，故事就悄然结束，而他们后面的漫长岁月无从得知。可惜世间有多少朋友和恋人，初见时虽然无话不说，可经过种种离合悲欢以后，也难逃时间魔障，变得无话可说，甚至形同陌路。倒也不是无话可说，只是不大可能再像曾经那样无所顾虑，所以除了寒暄，多的话也只好放在心里。也许正如马东说的那样，被误会是表达者的宿命。若把快乐说给了错的人听，会被认为是炫耀；把痛苦说给了错的人听，又被认为是矫情。很多时候，你说出来的是心事，别人听进去的只是故事。于是慢慢的你领悟到，人生难得一知己，总有些事情是不能说出去的，有些事情是不必说出去的，有些事情是根本没办法说的，有些事情是即使说了别人也理解不了的。所以有些话只适合藏在心里，一说出来，心也许就空了。有些事情只适合无声无息地忘记，你经历过的，自己知道便好。何况，除了自己，也没有谁能完完整整陪自己走一辈子。既然孤独早晚不能避免，或许习惯沉默未尝不是件好事。我是主播简宁，在中朝边境为你送去问候，记得在文末点赞哦。总就觉得你最好，管不了外面风风雨雨，心中念的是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我要你看清我的决心，相信我的柔情，明白我给你的爱。一转眼青春如梦，岁月如梭不回头，而我完全付出不保留。天知道什么时候地点愿意会分手，只有能爱就要爱个够。我要飞越春夏秋冬，飞越千山万水，所有沉醉。我要天天与你相对，夜夜拥你入睡，梦过了尽头也不归。我要飞越春夏秋冬，飞越千山万水，守住你给我的